大家好，我是艾玛，欢迎收看今天的电玩宅速配。大家呢有没有看过周星驰的电影《少林足球》呢？里面的超夸张的足球场面呢，现在也在游戏中呢也可以玩得到咯。那怎么样才可以玩得到呢？赶快去英雄大乱斗的最新改版，大家就可以玩得到咯。走，赶快去踢足球吧。游戏怪兽代理营运的线上游戏《英雄大乱斗》即将推出最新改版，除了两位新登场的任务英雄之外，这次改版还将新增足球模式，让玩家可以大玩少林功夫足球，体验不一样的新玩法。《英雄大乱斗》是款强调连线对战的线上游戏，所以足球模式也特别强调战斗乐趣。玩家能分成两队相互竞争，在球场内的玩家无法彼此攻击，只能攻击足球。足球被玩家攻击时会往前飞出，只要想办法把球踢到对方的球门就算得分。玩家能以各种花俏的攻击方式来踢球，夸张胡乱的程度好像在看电影《少林足球》一样爽快。能把格斗游戏加入足球模式，真是不同以往的新体验。大家也记得来大展拳脚踢足球咯。